在我体验了一次这个89岁老人的生活之后，我想我一定要更加珍惜现在生活，在有生之年做一些更加有意义的事情。大家好，我是恩妮，为你介绍韩国的好书。今天为你带来的这本书名字叫새들이 남쪽으로 가는 날，鸟儿飞往南方的那一天。这本书的作者是瑞士作家 Lisa Lidson， 其实这是他的第一部作品，也因着这部作品呢，他成为了作家。他出生在瑞士最北端的一个小村庄里。那这本书呢，是源自他的爷爷在临终前给家人留下的记录。因着这些记录呢，他对于老年人的生活呢有了更深的理解。这篇小说呢一出版之后就成为了瑞士的畅销书，目前也被翻译成几十个国家的文字。那在韩国呢，这本书目前也是一本畅销书。那为什么它会受到这么多人的喜欢呢？我想第一个原因就是因为现在是一个高龄化的社会，因着生活条件、医疗条件的发展呢，大家都越来越长寿了。但是与此同时也引发了问题，父母年纪大了，孩子忙于工作，还要面对年老的父母，他们应该如何平衡这种工作与陪伴家人之间的一个平衡？在瑞士这样的发达国家还是做得比较好的。那通过这本小说，我了解到了瑞士这样的国家，他们年纪大了以后呢，每天会有2到3个护工来给他洗澡、做饭、打扫卫生，而且他们还会记录下当时老人的状况。这应该是每个瑞士人都能享受到的福利，因为这个主人公说他们家其实经济条件也不是很好，所以他们从来没有到国外去旅行过。那可想而知，应该说瑞士每个人都可以享受到这样福利。居家养老并有照顾老人的人，每天分时分段来照顾和确认老人的状况，这却是一个不错的方法。在我国呢，目前呢还没有这样的条件，基本上都处于是自费，要么就去养老院，要么就是在家自己请保姆。有的人请了保姆之后，就等于是把1个月的工资都交给了保姆，另外吃的费用还有是水电煤费都要另行支付，确实也给自己带来了很大的压力。希望以后老年人的一个养老问题，国家能引起重视，不断的改善，那每个老年人都能过好人生中最后的一段时光。第二个，这本书实际是讲了一个父子之间如何建立亲密关系的问题。这本书呢是以主人公波的视角，也就是第一人称来叙述的。他叙述的对象呢是他的患了老年痴呆症的妻子，他妻子已经被儿子接到医院去，他一个人住在家里。他把他经历的一些状况，一些他的想法关于他们的一些回忆，常常讲给自己的妻子听。那么在这个故事当中，他把自己的父亲呢叫做老人。那当时我也看了很长一段时间没看懂这个老人究竟是谁，直到故事的最后才发现这个老人其实是他的父亲。他为什么不叫他的父亲叫爸爸而叫老人呢？因为他跟他的父亲之间有一个心结。当时他有一条非常喜欢的狗，跟他一起长大的狗，狗呢患了重病，医生呢觉得没有办法再救了，所以爸爸拿起猎枪把这个狗打死了。这个狗就是他生命中最重要的朋友，爸爸把他打死了，所以他就非常的记恨他的父亲。而且在他成长的过程中，他的父亲也从来没有当面表扬过他，因此他跟他的父亲的关系一直不够好。那现在呢，他89岁了，一个人带着一条狗住着。那他的儿子汉斯担心他带着狗出去遛狗的时候会跌倒，会有生命危险，所以他决定把这条狗带走。主人公博呢，他非常的生气。之前因为他年纪小，没有保护好那条狗，他觉得是自己的错。那现在呢，因为年纪大了，儿子又要把狗从自己的身边带走，所以非常的恨儿子。作为儿子来说，他可能是考虑到父亲的安全问题，但是儿子不知道那条狗对于父亲来说是有着一个什么样的意义。所以父子之间如果缺乏沟通的话，那双方往往会产生误会。那他与儿子的关系是如何缓解的呢？后来因为他的
一个好朋友不幸去世，他打电话联系不到他的好朋友，他的儿子帮他去到处打听，最后终于了解到他的朋友一个人在家里孤独的死去了，另外儿子还载着他去参加了朋友的葬礼，所以他觉得幸亏有儿子陪伴他，才能送他自己朋友的最后一程。在他看到儿子对自己孙女说我因为你而感到骄傲这句话之后，他的内心终于被触动了。他在临终之前，他也对他自己的儿子说，你一直是知道的，我一直是以你为骄傲的。儿子回答，我一直都知道爸爸，然后在他的额头上吻了一下。父子之间要形成亲密的关系，确实还有一点难。一方面大家都是男人，可能不太善于表达自己的情感，另一方面呢，比如说像韩国这样的男权社会中，父亲为了维护自己的形象，他也不会轻易对儿子表达自己的爱意。其实有时候我们需要更多的去表达自己对父母的爱，父母也要适时的称赞孩子，表达自己对孩子的爱。父子之间该如何建立亲密的关系呢？主要是有效的沟通和互相理解。有效的沟通呢，就是说不仅仅是简单的问候，比如说还要分享真实的想法和感受，通过真诚的沟通，那才能够了解彼此的生活和内心世界。当然我们在沟通的时候也要先放下自己的成见，听对方充分的表达自己的感受，再进行进一步的沟通。如果带有成见去沟通的话，那么基本这个沟通也是无效的。那第二个就是要互相理解。老人年纪大了以后呢，身体一天不如一天，事事都要依靠别人，他们往往会觉得自己是一个没有价值的存在，或者是自己的人生都自己无法掌控了。那我们作为子女呢，就要多理解他们这样的心情，所以我们在做任何选择的时候，更应该主动的去询问父母的感受和想法，而不是我做的这些都是为了父母好而做出一意孤行的决定。父母们当然也要理解孩子们的难处，那尽量在彼此沟通和协商的情况下，做出一个对双方都有利的决定。第三个呢，这本书非常的厚，其实有453页。那我也是第一次把这本书是从头到尾一页不落的全都读完了，也算是一个小小的成就感吧。我在读这本书的时候非常的有代入感，因为它也讲得非常的生动，也不是非常的难，所以读起来还算比较顺畅。那最近几天呢，我得了重感冒，真的有气无力，甚至于无法从床上爬起来。我在想，普通人生一次病可能过几天就好了，那如果是老人的话呢，可能就是他每天的常态，每天想要爬起来爬不起来，想要走几步路就累了，可能吃东西也吃不了多少。所以我真实的体验了每天都生活在这样的状态下的话，会是什么样的一种感觉。老人们辛苦了一辈子，不仅是养育儿女，更是为国家建设啊，或者是为这个社会，每个人都在自己的位置上做出或大或小的贡献。那么在老人生命最后阶段，我们应该给予他们更多的关爱，让每个老人都能够开开心心过上幸福的晚年。在我体验了一次这个89岁老人的生活之后，我想我一定要更加珍惜现在生活，在有生之年做一些更加有意义的事情。我是恩妮，今天的内容就介绍到这里，非常感谢你的收看。如果你觉得今天内容还不错，请给我点个赞并关注我，期待我们在下一本书再见。